Hello， 大家好，我是主持人陈雅洁，欢迎收看财讯的幸福经济学。那今天我们要来跟大家聊一下，我们做了一个2025退休宅大调查，企业抢赚退休潮商机，让长辈住得更安心、更乐活。想要知道的观众朋友，记得看到最后。那今天我们的来宾是财讯的专属委员小燕，小燕副总好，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是小燕。小燕，我们其实做这个关于退休宅相关的题目已经一段时间。6年了，其实每一次都得到很多回响，我觉得这个题目真的大家越来越关心。对，记得上次做2年前做的时候，那个超商的杂志整个买不到，对啊，架上整个完全断货，一扫而空。对，好多读者后来要都要不到。对，因为里面有非常多有用的资讯。对，确实是。然后时间一天一天的过去，台湾又进入了超高龄社会，因为战后婴儿潮是从2023年开始之后就开始有满65岁要退休的人潮。是你这边的统计是说，预计到2031年每年大概会有40万人进入退休的行列。是这一些应该都是算是有钱的退休对，是战后婴儿潮这一组，就是曾经参与到整个台湾前烟角木的那个年代，对，也是现在算是资源最丰厚的一个族群。光是房地产就不知道增值多少。对啊，对啊，其实那个年代真的是台湾资产最便宜，然后薪资相对最好的时候，认真存钱买房子真的都是好几栋。但是你手上有几栋房子是一回事啦，那你退休之后你到底要怎么处理你自己的居住的问题又是另外一回事，对不对？这就是为什么我们一直针对退休宅关切这个议题。是，那你可以告诉我们这个市场上面的一些变化，可以先跟我们分享一下。是我们6年前那时候会想要做这个题目，就是发现说现在有越来越多的像是建商啊或是其他产业的都开始进入到说要盖一些什么养生村啊，还是一些退休宅嘛，也有卖的也有租的。那时候就开始慢慢的陆续有一个种子在发芽的那种感觉。6年前开始做，我们大概就是每2年做一次这个调查，今年已经是第3次。那的确看到趋势真的渐渐的都在成型，然后我们当时候采访到的那些个案啊也很多都完工啦，然后真的开始慢慢会有长辈们入住啊，整个生活的感觉就出来了。是，那就再去问说现在大家对于退休宅的这个需求是怎么样？像是新北是最有名的，就是新北的双联安养中心在3支的嘛，就是健康能够自理的长辈们排队，听说都要排10到17年，才可以排得到住进去这样。然后还有桃园很知名的长庚养生村嘛，现在也要等到1年半以后。比较新形态的，像是台中有一个大义的高年级俱乐部，对，它算是一个蛮经典的案子，它明年初也会开始准备要营运了啦。那它的会员费是250万到450万，就是要先缴一笔钱，不小的定金啊。然后有70个人都缴完这个钱，然后等着排队要入住。需求是非常的畅旺。那还有一个我们之前有采访的新竹亚洲健康园区，对外声称都卖完了。还有在这新北3支的日出不老庄园，它的第1期跟第2期也都已经完销了。你就知道说不管是出租的还是卖断的都有很不错的成绩的表现。其实我自己听到的很多案例也真的就是有哪一个建商要推出，或甚至不是建商，因为我们知道有越来越多形态的业者，只要你有土地或者是说管理的 know how 的，然后有参与长生宅的营运的，对，只要有新的案子传出来，询问电话就会很多。对，就是很多跨界的都想要来经营这个产业啦。像是我们知道那个康轩出版社，他也非常有兴趣，在新竹准备也要盖这个退休宅。然后这个力宝集团他们在这个南投有一个原本是要做饭店式的度假园区，也说要改成这个退休的养生村，大家都在默默的动工进行当中。对，虽然我们都觉得说这个商业模式好像还不是那么明显成熟，对，因为才刚开始，它是要提供一个很长期非常稳定的服务，到底怎么样可以获得合理的利润，这一点到现在还没有办法有人验证，对，没有一个还没有 SOP 啊，或是没有一个公版或大家可以对，可是大家真的都是跃跃欲试，这个商机是在扩大的。然后那在我们这一次的调查当中呢，也是针对一般的读者他们对于这种退休宅的需求去了解他们的想法嘛。对，可以先告诉我们就是说这个调查是怎么进行的。是我们跟波士特线上市调合作，我们就是撇除学生族群啊，要30岁以上的人，我们收了1074份的问卷，
那抽样误差在正负 2.99% 以内做的一个调查，结果也蛮有趣的，也想跟大家分享。调查里面有发现今年想要用买的还是用租的这个退休宅，然后发现有高达 72% 的人他们其实是想要自己用买的觉得就是有印证到就是华人这种有土斯有财的，对，还是喜欢置产，对，因为早期出来的都是只是收月费啦，没有卖断的，对，所以也有很多建商就是推这种可以卖断的这种退休宅嘛。再问说你未来是退休之后最想跟哪个伴侣居住啊？主要是伴侣就是另外一半嘛，就是有 58%，然后再来依序就是自己独居啊，然后再来是跟父母啊，再来是兄弟姐妹跟子女。也发现说爸妈现在长辈也不太一定要跟小孩住，对，而且反而比较想跟兄弟姐妹住。我觉得可能因为生活习惯也比较接近啊，比较不会到互相干扰的程度。那再来是发现说女生比男生更加可以接受住在退休宅这件事情男性比较愿意住在自己的家里，对，那女性就是我可以接受跟我的好姐妹们一起去退休宅住啊，是然后一起聊天喝下午茶。其实这个跟很多退休生活的调查其实是还蛮契合的。退休之后也是女性的活动力比男性强，主动出外参与活动这样子的意愿也比较高，内心比较 open mind 吧。女生我们俩都是女生，所以我们可以这么说。对，好，对，男生真的很难叫他们出门。我爸爸也是，但我妈妈也是，就是会自己出去找活动，跟朋友出门什么的。我妈也是。对，然后还有一个有趣的是说，你想象中的退休宅是需要具备哪些条件啊？那我们调查出来说，第一是大家选交通方便，那再来是第二靠近医院，第三名是购物便利。就像最近那个很多大家讲到那个高龄驾驶的问题或什么的，对，到了一个年纪之后，你还自己开车出门，总是不那么方便了。所以有好的大众运输系统就在旁边，真的会方便很多。对，刚刚跟大家分享这3点，是我们做这3次调查以来都一样，都是前3名的，就是大家最在意的是3点。那我们又问说，如果你入住了退休宅之后，你觉得退休宅里面应该要具备有哪样的公设？对。那第1名就是医疗照护，第2名是公共餐厅，第3名是课程教室。这3名也是我们历年做调查的前3名啦。的确是因为年纪大了一个程度之后，你的医疗需求就是会增加，你当然希望要看个医生，不要跑老远。对，但现在的养生宅就是都会有强调，就是说我有跟医疗院所合作，直接医生会定期的来这边，就是为大家做定期的检查。对，或者是一些社工还是医护人员，就是他们每天会进房间量血压嘛，关注你的血压、三高啊、血糖这些的，真好。对，嘘寒问暖。对，然后餐厅也是啊，因为你到了一个年纪，你还要每天自己准备3餐。对，我们这次有采访到一个个案，一个阿姨，她就说她的小孩其实很害怕她在家里煮东西忘记关火，是造成公共危险，所以干脆就帮她找一个好一点的这个退休宅，新盖的好的退休宅去住。而且还有一个很重要的就是真的很容易营养不均衡。对，但如果你入住退休宅的话，这些他们都帮你。对，有提供公共餐厅的，他因为是帮很多人一起准备，所以他就会有很多菜色可以选择。对啊，那再来是课程教室，大家都很在意嘛，表示说现在大家都觉得我不是只是要住在里面而已，我的生活也要很充实。对，然后我要学习新东西。对，譬如说我们那时候有去参观那个长庚养生村嘛，它已经超过20年了，所以也都蛮成熟。里面还有一些什么书法课啊、钢琴课啊、二胡啊，然后甚至还有麻将室啊。对，大家麻将室很好，可以防失智的。对，整个麻将室整个很热闹一位难求。其实他们也是没有在赌钱啦。私下我不知道了，好了，表面上我看到是没有的，没问题，小赌怡情可以的。对，然后其实很开心，大家都主要是可以聊聊天、八卦一下，这样。对啊，延缓这个老化的，我相信有帮助。对。然后我们调查里面呢，大家到底可以用多少钱来购买这个退休宅？因为刚刚我前面有讲到说，大家喜欢用买的，那到底是愿意用多少钱，花多少钱呢？全台湾平均起来，大家愿意花679万元，大概就是接近700万啦。北部的可以接受的意愿钱是最高的，是738万啦。中南部跟东部其实600多万，其实也差不多啊，就大概是600-700万的这个 range 范围里面。但我想请问738万在台北市可以买到什么样的一个房子？台北市真
真的很难，小套房，现在连小套房都很难吧？如果是市区，对，所以其实大家可能应该还是要务实一点去看待这个问题。700多万买到一个小套房，可能品质都未必是那么好，更何况它还附加了这么多的公共设施和软体服务。对，所以我们刚刚讲到说，大家盖一些可以卖断的，大部分都是在新北市可能比较蛋白区啦，是，就说可能土地取得相对没有这么贵的话，比较可以回馈价格给长辈嘛。对啊。交叉分析里面又发现说呢，目前40到49岁的男性的预算是最高的，在698万，其实大部分就是600到700万这个中间啦。之前我有采访过那个好好园馆的季教授、季老师，季金山老师，对，那他盖了好好园馆在台中沙鹿嘛，第一期哇，这个反应很好，是对，那他准备又要盖第2期，那他就发现到说，他觉得这个总价在800万以内，大家可以接受是最高的，接受度最高的原因是因为他可以把旧家的房子卖了，可能卖个1-2千万，然后800万就去买新的这个退休宅，那身上还有一些还有个几百万的现金，对，可以拿来就是一些备用啊，然后长辈比较安心，是，对，所以这样的案例也是蛮多的。那除了买之外啦，其实还是有很多人他我就是不想置产了嘛，所以我想要用租的方式的，对，就是每个月付月费，我们也不一定是说是租啦，对。那这个月费就是也是全台有一个平均数啊，就是16476啦，就是16000多啦，就是一个月大概付个1万多块钱。对，大家属意是想要付2万以内。我们有做一些交叉分析啦，这几年这个趋势也发现说，这个年收在300万以内的人，对于退休宅的需求是越来越增加，越来越多的，这个确实是有在上升。但是年收入在500万以上的人反而缩减。这个原因应该是说，如果我都年收500万，我可能就去海外退休了，就是我选项更多，对，我就未必要在台湾买一个那样子的退休宅。对，所以调查也是蛮符合的确这个现况啊，就是合理啦。对。那当中还有一个我觉得比较想要跟大家分享一点是，我看到蛮大的改变啊，因为过去2次调查以来，宜花东都是大家非常喜欢的，很想去的，就是梦想中那边会有一个，我可以盖一个农舍，对，然后就是在这个就是个退休天堂。对，然后可以自己种菜啊，自给自足这种感觉。今年我们在调查说，请问你们最理想的退休宅地点在哪里？那现在第1名呢是新北市，第2名是台中市，第3名是台北市，依序是高雄、桃园、台南、彰化。之前调查都是20几%想要住在花莲，现在只剩下个位数。应该也是说，在这个去年的大地震之后呢，就是常常可能就是公路断了啊，铁轨断了，大家会觉得可能交通不那么便利，对，就跟旅游一样嘛。对，花莲的旅游也受到很大的冲击，是。所以在这一点调查倒是蛮明显看到这个改变啦。是我们这次其实也有做了很多，就是国内目前主要的退休宅的业者是房型啦、收费的状况啊，或什么。其实这个资料我一定要说一下，整理起来真的不容易，因为它更新的速度比我们想象中的还蛮快的，然后而且内容分得蛮细的，因为每一个业者他都有不同的方案，对，方案蛮多的，有的是大概你可以先每个月缴多少钱，那你20年之后就可以入住退休宅，所以意思是说，如果20年后想要住，我现在要开始缴，对，也有这种方案，对。那还有就是像长庚养生村的人员就跟我说嘛，他们今年可以新增了一个，你要250万元的指定信托之后你才能入住，因为他们经营了这么多年来，发现最近就是长辈被诈骗的这个机会很高，所以有可能他住进去之前是有能力的，对，但后来突然钱被骗光了，对，所以就变成说他们强迫你一定要先存个250万，先存在那里面，那你如果要退租的话，他就把钱退给你，那他就按照定存的利息，然后给你钱这样，对，所以当做你有一笔定存放在我们这里，对，随着这个时事啊，就是说最近的趋势，然后有一些改变，这样也有很多，譬如说 BOT 的案子啊，像是我们之前都有采访这个乐陶居嘛，是，对，譬如说每个各县市政府都会有一些推出一些社会住宅什么的，然后里面可能就青银共居啊，对。那青银共居还有一个很有趣的案子，就是我们有发现到一些包租代管的业者，然后用旧饭店去改装成就是对外招租嘛。那过去老人家其实去外面租房子会
遇到一个很大的问题是，他们不容易租到。对，我后来才知道，其实很多房东看到就年长的长辈，他们是不乐意租给他们。对，那所以呢，这些包租代管业者呢，他就不排斥老人家可以来住这边。譬如说，有一个饭店就是改装的，在条通里面嘛。我们那时候有采访到有一个钢琴老师，他原本是住在这个条通附近，那他老的时候，他就把他的公寓呢拿去出租。出租公寓出租，因为公寓没有电梯嘛，就不好行走。那他就去住在这个饭店改装的大楼里面。那他就是有电梯，然后买东西啊或看医生也都很方便。对，那在附近是他习惯的生活圈，他就能够在地安老这样。所以这样的案子也我觉得蛮特别，也开始有了。对，也开始。其实这个也是一个蛮不错的方式可以参考，你不用搬到一个很遥远的蛋白区。对，蛋白区虽然有好山好水，但是好无聊，而且好麻烦。对，那业者也有分享啦，因为他就是在这么市区，所以他就靠这个马街啊，或者靠台大也都很近，所以他就在里面也不用设置一些太多这些医疗照护的这些设施啊。是附近药局也就可以拿药，你就是退休在养生村里面就不用设置诊所了嘛。各种形态啊，然后大家喜欢的不一样，因为其实也有一些长辈他们是喜欢这种花花草草，喜欢跟自然贴近的。对，那有的长辈就是喜欢住在市区很热闹，喜欢逛街啊，对，或是看年轻人流行什么啦，就每个人喜欢的不一样。对，所以就有各种选择。其实我们可能也不用太久，我们也快要跨入那个阶段。所以就是因为不同的世代其实也会一直变。像这一次我们也看到长辈的心态，就是几个受访者也都不太一样。对，这几年采访下来啦，就是也有很多长辈他们说，我在家里就是我还要烦恼3餐啊，玻璃脏了就想要擦一下，地板脏了就想擦一下，反而没有时间休息。当时候有采访说，那我就住进退休宅，我本来就想要参加文学奖比赛，我终于有时间可以好好构思我要怎么写我的东西了。然后他说老公就安静的看盘，就在旁边看盘。对啊，所以也觉得哇蛮惬意的。以前我们过去看到的比较多，就是如你所说，就是那种被照顾的心情，到现在已经比较转变成就是说我要让我的生活品质更好。我想玩可以玩，就近就有提供资源。对，然后我也可以有各种课程可以学我想要学的新东西，交到很多新朋友。像采访的时候也有发现一个阿姨，她原本是一个人进去住，然后结果现在都变成3个人一起出去会有认识新闺蜜这样。对，蛮开心的。我觉得进入超高龄社会之后啊，那相当比例的人口都是需要去关怀、去照顾嘛，方方面面的，比如说像医疗，或者是说我是有土地资源的，对，或者是说我是有饭店管理专业的，这一些一起来投入这个市场，就是像我们刚刚一开始讲的，就是大家一起来寻找一个好的经营模式，对，是又可以满足这个社会的需求，又可以让业者就是发现一个新的蓝海。越来越多案子出来之后，想必这个市场就是越来越热闹。对，好哦，那我们感谢小燕的分享。谢谢。如果您还想要了解更多的内容，欢迎点击资讯栏里面的文章连结，或者是购买财讯的第739期杂志。如果你喜欢我们的节目，欢迎订阅频道，或是帮影片按赞和分享哦。那幸福经济学，我们下次见，拜拜，拜拜。